云南13岁少年徒手扒飞机，在数万米的高空中历经1个半小时，幸运存活。究其原因，竟然是被其父母所逼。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如今17年过去了，这个男孩过得又怎么样呢？道听途说，博你一乐。大家好，我是爱讲故事的小七。我们在许多好莱坞大片中，经常能够看到扒飞机、扒火车等非常危险又刺激的行为，但这些镜头大多数都是经过技术人员做的特效。如果说在现实生活中，这样的事情发生在一个13岁的少年身上，这不知情的人一定觉得不可思议且不可能发生。但是在17年前，一架由昆明飞往重庆的客机就发生了一件13岁少年扒飞机的惊险事情。我们都知道，飞机飞行前是要经过多个部门详细检查的。如果有人真的扒飞机，那么他又是如何进入机场，经过安检人员靠近飞机的呢？更何况还是一个13岁的小孩。但是这样的事情还真的发生在了一个叫做梁攀龙的13岁男孩身上。事情的经过是这样的。在2004年11月的一天，一架由昆明飞往重庆的 A320 客机抵达了重庆北江的机场后地面工作人员在飞机上乘客离去以后检查飞机时，在客机的起落架上发现了一件衣服。工作人员顺着这件衣服检查，竟然在客机的起落舱内发现了一名生命垂危的男孩。这就让在场的工作人员简直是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因为这架客机经昆明飞往重庆需要1.5小时。难道这个小男孩就抓着飞机的起落架，在万米高空飞行了1.5小时吗？13岁的梁攀龙被工作人员发现后他浑身是瑟瑟发抖，整个人都处于半虚脱的状态。经过抢救后才恢复了意识。这个男孩他到底经历了什么？他为什么爬到了飞机上？在万米高空中又经历了哪些惊险瞬间呢？我们先来了解一下梁攀龙的生活环境。13岁的梁攀龙出生于湖南怀化的一个普通家庭。梁攀龙的父母跟很多父母一样，希望他能够好好学习，平时对他的学习要求呢也比较严格。梁攀龙上小学时也是一个在父母、老师、同学眼中的乖孩子、好伙伴，在学校成绩十分优秀，在班级里学习成绩也一直是稳定在前几名，在家里还经常帮助父母做家务，一直是老师眼中的3好学生，父母眼中的乖宝宝。可是这样一个优秀的孩子，为什么会做出如此惊人的事情呢？他又是何时改变的呢？事情还要从梁攀龙升入中学后说起。上了初中以后，梁攀龙迷上了打游戏，经常逃课去网吧，甚至是夜不归宿。这时间一长，他的父母便发现，每天给他的早餐钱都被他攒起来去网吧，或者是兑换成了游戏币。梁攀龙的父母眼睁睁看着梁攀龙对游戏是越来越痴迷，学习成绩严重下降，心里哪能不着急，便对梁攀龙开始了严格管教，希望他可以修改掉这个坏习惯。然而这不管没事儿，一管就出问题了。怎么回事呢？点赞加关注，朋友不迷路。我们继续往下说。梁攀龙在父母严格的管教下出现了逆反心理，不但不理解父母的良苦用心，反而还2次负气离家出走。但好在前2次都顺利的找回了孩子。回来后又经过教育，梁攀龙老实了一段时间，但没过多长时间以后，他这游戏瘾又犯了，再次选择了离家出走。这次他为了能够走得更远，独自来到了火车站，悄悄爬上了一辆货物火车。他不顾一切，只想逃离父母，也没有考虑到这列火车会去哪里，结果会怎样，一心只想摆脱父母的束缚，跑向更广阔的地方。那一年他才13岁。在列车停靠一处站点以后梁攀龙被工作人员发现并叫醒了他，将他赶了出去。他下车以后，看着陌生的地方，身无分文的他只好是顺着铁路继续往前走。幸好当时正在铁路沿线执勤的几名战士遇到了饥肠辘辘的梁攀龙，几名战士带他吃过饭，在问清楚事情来龙去脉以后，就将他送到了救助站，希望他能够尽快回到父母的身边。不过此时梁攀龙根本不想回家，他在救助站里遇到了跟自己经历相仿的树青。树青比他大1岁，和他一样也是离家出走，但是已经离家出走1年多了。他们2个都不想被救助站给送回家，便商量着一起逃离救助站。2004年11月10日，这天晚上，2人闲逛到了昆明国际机场附近，看起落的飞机，腾空而起的飞机使2个人非常的好奇。随之，2人脑子里便产生了一个非常大胆的想法，
去机场里面玩耍一圈。于是他们两人啊就利用个子小的优势，钻进了机场围栏，并在停车场里玩耍了一番，然后就在停机场旁边的草坪上睡了一晚。在第二天天刚亮的时候，趁着工作人员不注意，偷偷来到了空客3U8670航班飞机旁边。两人发现这架编号 A320的客机舱门啊，距离地面有数米高，他们是无论如何也上不去的。于是便围着飞机转了一圈。两个少年并不了解飞机的结构，还以为顺着飞机的起落架上方能够爬进客机起落舱内。但此时少年的冒险心理啊，让他们觉得很兴奋，根本没有意识到自己身处危险之地，也完全不知道即将到来的危险。到了11月10日上午8点10分，3U8670航班啊即将执行从昆明到重庆的飞行任务，已经检查完毕，正在等待着起飞的指令。当飞机缓缓滑行并开始逐渐加速时，两个少年才真的慌了。他们感受到客机越飞越高，便开始大声呼救。但是伴随着客机巨大的轰鸣声，外面的人根本听不见两人的呼救声。于是两人赶紧找了一个角落躲起来。梁帕龙身边刚好有一个金属杆，他本能地抱紧了这个金属杆，但是树青的身边并没有任何可以抓紧的东西。一阵飓风过来，梁帕龙就发现树青不见了。在飞机稳定升空后，梁帕龙紧接着又遇到了另一个困难，就是低温和缺氧。我们都知道，一般人到达高原时啊，都会出现高原反应，呼吸困难，更何况在万米高空中呢？好在梁帕龙身体还不错，在起落舱内啊坚持了1个小时左右，客机便到达了重庆的北疆机场。随着飞机开始下降，温度逐渐回升，梁帕龙的缺氧状态也逐渐开始好转。但飞机即将降落时，起落舱门啊是需要打开的。梁攀龙伴随着起落架一起被甩出了舱门，几千公里的时速产生的风力将梁攀龙的脸吹得变了形。他求生的意志非常强烈，使他思维十分的清晰，知道这样下去，自己一旦抓不住金属杆就会掉下去。于是他就想办法往舱内爬。终于，这架客机安全降落在了重庆的江北机场。机场的工作人员啊，这才发现了开头的那一幕。在起落舱内找到了生命垂危的梁攀龙。尽管梁攀龙侥幸地活了下来，但这次的劫难却对他的听力以及视力都产生了一定的伤害。不过后来经过系统的治疗以后，梁攀龙的身体啊逐渐恢复到了正常的状态。但那个跟他一起扒飞机的树青就没有那么幸运了。等找到他的时候，早已经没有了生命体征。经过这件事情啊，梁攀龙终于懂事了很多，不再是那个为了打游戏逃离父母管教便离家出走的少年了。梁攀龙被父母接回家后，开始发愤图强的学习，中考以优异的成绩考入了怀化五中，高考啊也顺利的考进了理想中的大学，如今过着平静又幸福的生活。每个人都有过初生牛犊不怕虎的冒险精神，但不管什么时候，人的生命只有一次，安全才是最重要的。相信等梁攀龙成为父母的那一天，伴随着孩子的成长，一定会理解父母当时的良苦用心。经过梁攀龙的事情，也给同为父母的人们一些警醒。首先，孩子在叛逆时期啊，父母一定要多与孩子沟通，多一点耐心，了解孩子的真实想法，寻找孩子的良好表现，言宽相济，引导孩子积极向上，并给孩子一定的自主权，不要处处都约束孩子。同时，要让孩子也学会换位思考，学习成年人的思考方式。为了长远的利益啊，要学会理性控制自己对于眼下快乐的需要。其次，作为教育工作者，相比父母面对孩子的叛逆时期，就有了很多的限制，这就需要老师付出更多的时间和耐心，教会他们把眼光放远，把心胸放宽，要从看问题的长远利益上来指导孩子分析、判断、思考问题的局限性，扩大孩子们看问题的视野。另外，青春期的孩子们是很渴望被成年社会所接纳的，所以说让孩子们多参与社区活动，让孩子们学一些科学知识，多掌握一些火车、汽车、飞机等交通工具的结构和原理。如果说梁攀龙有了解飞机的结构的原理，也不会做出这样愚蠢的事情来。虽然说经历劫难活了下来，但这番经历及同伴的离开，也会成为他心里挥之不去的阴影。好了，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你们对于梁攀龙扒飞机这件事儿怎么看呢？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最后记得点赞关注，我们下期精彩继续。